请问师傅，师兄们说要庄严佛净土，在佛堂要认真的严肃不闲聊。所以有的师兄进来的时候，个别师兄继续默念经文，点一个头算是打招呼，有的师兄呢感觉这样太严肃了，不接地气。对于这个尺度的把握，在保持庄严的时候需要怎样做才更行？进了观音堂就是应该这样庄严，什么叫不接地气啊？对不对啊？明白了。这观音堂就是念经的地方，就是修心的地方，就是拜佛的地方，就必须庄严。不要去听人家讲，庄严完全正确。好了。好的，明白了，感谢。